25岁的姐弟恋，两人经常在脸书放闪秀恩爱。离线男子还说要爱对方好几辈子，但却因为女友异性缘太好，打翻了醋坛子。他持刀砍杀口中的爱人，两人从情人变仇人。这是新庄的四维公园，陈姓女子经常和朋友在这边喝酒叙旧。在事发前一天晚上，陈姓女子男友发现她的女友居然跟前男友在这边喝酒聊天，她醋劲大发。陈姓女子喝得醉醺醺回家，倒头大睡。李姓男子越想越生气，看到一旁女友养的宠物狗，他挥刀怒砍，小狗狂吠，女友惊醒要阻止，却遭到男友刺中颈部，大量失血。凶嫌原本想要轻生，但却想到保险，如果自强家属领不到钱，因此挥刀划伤了自己，制造情侣互砍假象。这时嫌犯又看到女友还活着，爬向房外求救，他心软打119报案，案件才因此曝光。李姓男子打消了自强念头，却因为他的保险理赔问题，因此呢，他把现场制造成男女双方互砍的现场。但是有资深的保险经理就说了，如果是因为这样子的，他蓄意制造身上的伤痕的话，他们的保险金可以拒绝理赔。被害女子重伤还在加护病房，而嫌犯开刀后转普通病房。为何行凶？事后真的为了保险理赔才刻意制造案发现场吗？一切都得等待这名醋男伤势稳定后说出实情。记者姚丽强、邵子阳新闻报道。